车子起步打方向，咔啦咔啦咔啦会这响，你这起步速度起来了，哎，它响声又没有了。听我的啊，找个安全的地方停车，然后把车子发动起来，把方向盘往一边打死，你往左往右都可以，然后你踩油门起步。如果咔咔响得很明显，不好意思，99%可能是外球笼坏了。这个响声非常有节奏，你的速度越快，它的响声也越快。你可以到维修厂直接可以让师傅给你查一下外球笼，外球笼的修理包基本上破掉了，这样维修厂基本上不会忽悠你。还有就是有一点我要提醒一下，内球笼和外球笼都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它是不需要跟传动轴换个总成一起换的。一般家用车单独换外球笼基本上200多块钱左右，很多维修厂呢他会建议你换总成，那可能就奔着800到1000去了。比如这台车就是建议换传动轴总成的，要1000出头，我们只换了左边的外球笼，200多块钱基本上搞定了。奇葩的是车主还不太放心，总担心传动轴不换会不会不够稳妥。各位车主你要记得哈，原车配件能不换尽量不要换，必须换的尽量少换一部分。要是你放心也舍得花钱，动不动就换总成，大概率这个整体的机械素质它会下降的，因为你换的配件品质肯定是比不上原厂原装的。这么说就可能会有人抬杠，就当我没说，毕竟我年纪大了，维修理念很传统，跟不上潮流了。用车修车问题记得关注黄师傅。